35岁的叶先生长期喝碳酸饮料，一次剧烈咳嗽后，他的大腿骨断成2截，经检查发现他的骨量只有80岁老人的水平。这个病人咳嗽完以后呢，引起股骨干一个严重骨折，就有可能残疾。这个病人就是长期喝碳酸饮料、可乐，都是把这个可乐呢当做开水饮用，有3到5年的时间。它会跟我们正常食物当中的钙呢，它会结合成磷酸钙。磷酸钙呢，它又不容易被我们人体所吸收，我们人体就钙的摄量不足，发生骨质疏松。